大家好，我是 DJ 阿周。今天要为各位介绍的这个影片是我在今天搭乘新慈祥号3000行以及搭普悠玛号搭乘这个火车的一个，实际上我在火车上测试车厢内的音贝的情形，希望你会喜欢。这列就是我今天早上所搭乘的车进站的一个情形。好的，座位坐下之后，我就开始要测车厢内的音贝了。可以发觉里面的音贝都是在90音贝上下，而后面要到账的就是音贝就有提升一些。车子在新营停靠之后，上来的5位乘客，这5位一上车，就变成车厢的音贝突然暴增到90几，好像菜市场一样，把这边当做他们家客厅就聊起来。后来我有去跟他们讲，请他们声音小声一点。那过没多久，声音有降下来，但是他们还是继续交谈。当列车长来查询当时的座乘客的一个情形的时候，听到他们讲话声音很大，也请他们声音能不能放低。那确实，说实在的，如果你在车站，在车厢里面遇到这样的乘客，你也是很无奈，只能默默的接受吧。为了让各位看一下他们上车之后交谈的情形，他们的座位离我有3排远，那我还是可以很隐隐约约听得非常清楚他们的交谈的情形，那呈现原汁原味给各位看。那你会发觉一件事，我如果在车厢里面这样录制讲话的话，会不会影响到测试的音贝？您放心好了，这个都是录音档呢，就是我回到家里后置的时候在家里录制的。
啊，去到后来还有就是我讲的那个朋友，所以要不要去加州啊？可以去跟他阿婆啊，我现在觉得我去看中医就在九疗，就是健康疗程，然后又跟他说你们不用去啊，多少啊？我的那小朋友啊，那个70分钟。然后40分钟是按脚泡脚，然后现在有没有？因为我出门的时候有点穿戴松懈，因为我那个什么鞋垫嘛，他们就对，那干嘛干嘛，所以我就现在去跳舞，不不行，我怕你在那边等。好的，接下来介绍我今天搭乘的普悠玛号的一个进站情形。那我也同时在车厢上有录制里面测试的音贝。搭乘这一艘普悠玛很特别，车上的乘客素质确实非常非常的好。好的，坐下座位之后我就开始测试，你会发觉这个普悠玛号它的音贝明显的比新自强号3000型的高非常的多。第二段测试音贝也是大概都在90上下，可见说实在的，普悠玛它里面的音贝是比新型的3000型的，稍微高一点点，但是有时候也会降到在80左右，还算是不错。两者比较起来，我觉得坐起来都是舒适度还不错。不过感觉今天搭的普悠玛的乘客的素质，确实比早上搭的那个素质高很多。以上是 DJ 阿周在2型的火车上所拍摄的影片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你就帮我按个赞啊，同时开启小铃铛以及订阅。有你的支持，我才有后续继续拍片的动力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后会有期。